来到生涯尾声的37岁勒布朗詹姆斯，无疑是 NBA 现役成就最高的球员，4、4、4数不清的小荣誉以及历史级别的耐操度，连续八年带队杀进总决赛，3-4冠的壮举，这自然也少不了许多的故事。东决第五战，2007年2006至07赛季，22岁的詹姆斯已经是 NBA 最炙手可热的超级新星之一。继上一年半决赛3-4抢七出局后，本赛季骑士队卷土重来，以东部第二的战绩进入季后赛。前两轮过后，东决的对手又迎来了老面孔，以团队作战、防守铁血著称的底特律活塞。那个年代活塞队对手的一场得分通常只有90分或者更低，同时也是这支球队上一年半决赛淘汰了詹姆斯率领的骑士。东决前四场，两队各自守住主场，就这样大比分2-2进入第五场的天王山之战。坐拥主场优势又经验老辣的底特律人自然严阵以待，不会放掉这样的好机会，而他们的关照重点自然也是勒布朗詹姆斯。底特律的问题在于，比赛开始后，事情根本不是他们预想的一样，或者说他们也预想到了，但无力掌控场上局势，知道詹姆斯要得分，但阻止不了他得分。詹姆斯此役砍下48分，包括骑士队最后30分钟的29分，还有9个篮板和7次助攻。更为重要的是，双加时最后时刻的上篮得分，帮助球队以109-107艰难取胜，并取得了系列赛的主场优势。当时还是体育评论员的斯蒂夫·科尔惊叹道，乔丹回到球场上了。是的，这场比赛是小皇帝时期球迷无法忘却的一场盛宴。又詹拿出了几乎所有的进攻武器和全部努力，从强扑篮下到急停跳投，从转身空切到关键三分球。强大的活塞军团面对这样的个人全能表现，也只能惨淡出局。 Top 4决定2010年2010年夏天，几乎所有的自由球员和球队都在等待着一个人的决定，整个 NBA 屏住了呼吸，因为勒布朗詹姆斯是这一年自由市场的大鱼。显然骑士连续五年折戟于季后赛，让詹姆斯留队前景变得不明朗。乔丹1991年捧起自己第一个总冠军奖杯时，是生涯的第七年，而同样来到这个节点的詹姆斯，又一个高开低走的骑士赛季，总冠军似乎如此不可触碰。流言四起，留或不留，每天都出来许多消息报道。随着自由市场的临近，詹姆斯和他的团队发声表示，将在7月8号 EPSN 的节目上直播决定，大家及时关注就可以。后面的故事球迷们应该都知道，直播中詹姆斯公布自己去哪儿，今年秋天，这决定非常艰难，这个秋天我要把天赋带到南海岸，加盟迈阿密热火。 NBA 史上最热闹的自由市场拉下帷幕，热火队成为最大赢家。当打之年的03届好友三人组在迈阿密聚集，将对联盟未来格局形成巨大的影响。